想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塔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我病人。哎呦，我对不起你啊，我一会儿就上完啊。喂，福子。我妈，什么事儿啊，还非得背着他说？公司管理层核心的内部会议，当然是要背着他说。哎呦妈呀，公司总共仨人，俩人是管理层，你这官僚主义也太严重了吧？哎呀，没空跟你说废话。我跟你说啊，有个事儿你去办一下。明儿呢，你让郝泽宇约赵小北吃个饭，让他跟赵小北道个歉。你觉得可能吗？道歉，我觉得根本没有任何可能性。吃饭，我觉得他不会去。你是谁呀？大福子呀！你说你聪明伶俐、机智灵敏的，有什么事是大福子办不了的呀？是不是也没用啊？我办不了这事儿。办不了也得办。我跟你说啊，只要郝泽宇肯道歉，他从进组到杀青，所有的造型赵小北都包了，还有机场 look 呢。机场 look， 什么玩意儿？瞧你那点文化素质 ，LOOK look。你说你这样怎么跟着我进步呢？你要是不明白，你也上百度查一下嘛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造型师呢，是我牛妈用9牛2虎之力换来的。再怎么着，你都得给我拿下，听见没？哦，知道了。说完了啊，走，回去。冻死我了啊！哟，这鸡蛋真管用啊，人揉着一会儿就散了不少呢。是吗？啊，嗯，赵小北看来也打的不是特别重哈，说明他人应该也没有很坏。你跟他熟吗？啊，你就觉得他不坏？不是，你按常理想啊，你们俩非亲非故的，对吧？然后人家还免费给你做造型，那你想想，他能坏到哪里去呢？你说图财图色咱有吗？要不个才给我打住！我怎么觉得你有点不对呀？你刚才在那信誓旦旦跟我说要死活赖着他不放呢，你怎么这上完厕所就突然改变你的想法了呢？怎么着，你把仇恨都拉出去了？哎呀，你快点，我跟你说事。说什么事儿啊？啊？不可能！你回去告诉牛美丽，让我跟她吃饭，想也别想，跟她道歉更想都别想。没人让你跟他真心诚意的道歉，只是让你摆那个样子，稳住他，让他继续给你做造型，你就当撒个谎。不可能！我长这么大就没撒过谎。呸！你前两天刚跟我撒完谎，你跟我说你不走了，结果你转脸你就去火车站了。那对你能一样吗？我跟你那是善意的谎言。谎言就是谎言，没有善恶之分。你别给我在这掰扯，我不去就是不去。郝泽宇，我跟你说，现在我牛妈，包括赵小北在内，我们所有人都在围着你团团转。你能不能把个人恩怨先放到一边去，以工作为重，以大局为重？以现在公司的实力和你的知名度，我们能给你找到一个不错的造型师就不容易了。牛妈能费的劲儿全费了，你能不能别在关键时刻掉链子？这天上就没有白掉的馅饼。赵小北对牛美丽这样，一定是无事献殷勤，人家就没安好心，知道吗？
他能不安什么好心啊？牛妈所有的财产就是你这么一个大活人，那图色，那牛妈还不如我呢。你笑屁呀你笑！行，不就吃个饭吗？那你约他吧，告诉他啊，远地儿我不去，就我们家门口烧烤。行，烧烤也行。俗话说得好嘛，没有什么事儿是一顿烧烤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的话就2顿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你为什么突然改变主意啊？我突然觉得我弄清这小子到底要干什么，比我给他道歉有意思。贼了吧唧的！牛肉干、牛心。一人叨咕什么呢？小雨他们要进组了，我得给他们买点东西，我要跟他们拼了。啊？谁又惹着您了？还要跟人拼命了？女人买东西的时候，男人别插嘴。我在苏宁拼购。哦，给那俩小家伙买东西，公司还有经费吗？还行吧，反正拼着买，有点贵。要我说，便宜没好货。哎，老福，你看看啊，这是大品牌，上面卖的肯定都是正品。哎，你看我这瘦脸神器8块8的，还包邮呢。那我也跟他们家拼了，我那牙刷该换了。你那是蹭公款，不行。哎呀，你说是小雨福他们一走就得个把月，现在还真有点舍不得哈。走了正好，清静。你一大老爷们儿，能不能不要口是心非呀？承认自己心里舍不得，不丢人。老福，啊？你见过剧组吗？我见那玩意儿干什么呀？不就有人演有人照吗？没劲。哎呦，瞧你这孤陋寡闻的样子，那剧组可复杂了。你没见过，我也没见过。哎，要不咱俩一块儿去吧？一呢也是有个照应，二呢你带我开开眼呗。要去你去，我可不跟人添堵去。怎么叫添堵啊？我是郝泽宇的经纪人，这原则上我就是应该跟着的。那是原则上，可您这人向来没原则。奔剧组去不花钱呐，拢共就那么点片酬，你还指望剧组给你安排？真是的。再说了，我少出1天车，就少挣1天钱，放着挣钱的买卖不干，我跑出去花钱去。你当我散财童子的？钱，就知道钱，庸俗。我倒想不庸俗，可也得先有资本呢。这是你吧？你说你跟什么造型师见面，你能不能穿的正式一点？你看你穿的那么随意。你怎么又说我呀？我穿怎么了？他不是造型师吗？他最该知道什么场合穿什么样的衣服。今天这个场合就适合穿我这样。你好，来，坐。不好意思啊，迟到了。没事，不好找吧这地儿？没有，我小时候住附近，印象还挺深的，不难找。不难找还迟到，什么意思呀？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就订了这个地方，那个打了好多饭店都满了，所以只能选这儿了。哎，你能不能不撒谎？你订哪饭店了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闭嘴！告诉你啊，带你吃这个不错。我以为你这次约我来是要道歉的。小明吧，我们就是来给你道歉的。你怎么又说谎？道什么歉啊？有什么可道歉的？怎么了？为什么要道歉呢？爱吃吃，不愿意吃回家。我在这个闭嘴。点菜吧。点点吃的吧。随便，你想点什么我吃什么。金哥，哎，老福，哎呦，老福，哥们儿来了，我给您带点东西。干嘛？哎，还怎么要呢？哎，没事。哟，都在呢。怎么着不行啊？就许你来，不许我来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给老福送点东西，然后放下东西我就走了。
哎，老婆，哎，我听说您要去外地拍戏，可我知道您最不爱离开北京，一离开北京就水土不服，就会便秘。没事儿，喝我送的东西，什么问题都不会有。哎呦，谢了，哥们儿。这回福子一人去，我不去。您不去啊？嗯，哎呦，福子长这么大，您对他是寸步不离。我可听说了，拍戏一拍就2、3个月，这么长时间，您能放心？大鹏，你这可是说到老夫心坎儿里了。他刚才假模假式的跟我那儿不承认呢。哎，大鹏，你最近是不是没什么事儿啊？没事。那要不咱们一块儿去吧？去哪儿啊？去剧组啊！刚才我叫老福去来着，他吧就是说我们2人去孤男寡女的不方便。那你要你去的话，那咱就是3个人，再组个团，一起去玩啊！好，那我买票去。行，那你把酒店也订上。去个屁！你甭听他忽悠啊！我不去，你们也甭想去。为什么呀？没有为什么，哥们儿，东西我收下了，谢了啊。那个没事，早点回去歇着啊。我送送你，送送你。回头有空再来。哎，行吗？来，哎，别往这看，留神门槛儿，我哪看呢？兄弟，这儿。对。我跟你说，以后你别老听他忽悠，看好自己钱包。好久没有吃过这些东西了，还挺好吃的，还是记忆中那个味儿。哎，我听牛妈说你家条件挺好的，你应该平时很少吃这些吧？那你觉得我平时该吃什么呀？那肯定吃的比我们丰富多了。我们就只能靠想象力吃遍全世界。这话怎么说？比如说这个腰子吧，我们就会想象它是鹅肝，然后这个呢就是神户牛肉，然后撒点孜然，就变成了鱼子酱了。可只吃啊！我们还把那 A 货当成正品穿了，是吧？既然误会已经解开了，你要是还继续挤兑我的话，那我还真的挺瞧不起你的。你别自作多情啊！你瞧不瞧得起我，我根本就不在乎。那你在乎什么呀？我就纳闷儿了，是你有求于我，你装什么大爷呀？你是犯浑上瘾吧？你喊什么呀？你不是知书达理吗？不是高素质吗？这哪儿哪儿你就原形毕露了？是在给你讲道理，讲道理。不说话了，行吗？郝多宇，我今天来呢是跟美丽姐面子，也没打算跟你相谈甚欢。你给我句实话，你的造型还想不想让我给你做？我告诉你啊，第一，我没钱，脾气也臭。第二，我们公司一共就3个人，有俩女的，长得还不好看。第三，牛美丽现在什么都没有，一无所有，要钱没钱，要什么没什么。你要想骗她，你也骗不着什么。所以我也一直很奇怪，你为什么要给我做造型呢？你要想做慈善，你完全可以去捐款啊，除非你就是喜欢她。你有病吧？哎，你有病吧你？我哪儿长得不好看啊？你长得好看吗？还可以。我问你俩一个问题，你们知道世界上什么地方玩极限运动的人最多吗？不想知道吗？你说。新西兰，那个地方空气好，环境好，福利好，人生活根本没有压力，所以这些人会通过极端的方式去体会活着的感觉。什么意思？可是你就把我当成极限运动的。没错，我就是这样的人。对，我是不缺钱，但我有对事业的理解和追求。干这行呢，对我来说就是个挑战。同样的，你对我来说更是个挑战，就像极限运动一样。我想证明我自己不靠关系也能成事儿。怎么样？这项运动敢不敢一起玩？哎，你说的是不是变态啊？玩啊！为什么不玩啊？你都敢玩，我有什么不敢玩的？是吧？玩，跟他玩，不是新西兰吗？就这样。来。吃饭。老夫，我把韭菜给摘了啊，晚上咱们包韭菜鸡蛋饺子吃呗啊！你甭跟我打岔啊！我警告你，牛美丽，你少打大鹏的主意啊！他得那俩钱不容易。我又没当他是冤大头，
说了，就算是去，我们这3人也是 AA 制，我没想要占谁便宜。不占人便宜，你约人家旅游？我不是为了你吗？想让你有个伴儿。你说你心里惦记着福子，你还自己不承认，装潇洒，难受的是自己。你少管闲事儿。是，我是放不下，可是闺女大了，也该出去锻炼锻炼了。我不可能永远都跟着她，等将来她结婚了，或者我死了。爷爷，呸！说人不吉利的话。本来就是嘛，她不能永远跟着我，我也不能这辈子都照顾她。随她去吧，也该见见世面了。难受肯定难受啊，那也得慢慢适应，慢慢习惯。这顿饭吃的，发表这么多感慨，弄得我吧，有点百感交集的。哎呦喂，你怎么那么絮叨？药吃多了，咬文嚼字的。不是你说人赵小北啊，又有梦想又有勇气，人都能去实现，你再看我呢，我想成就一个梦想，我就必须得放弃另外一个。您还有梦想吗？嚯，笑话了，我还有俩呢。哎呦，哎，来，您受累，给我讲讲呗，说不定哪天我捎带手就帮你实现了。好啊，这第一个呢，我就希望有吃有喝，心想事成，青春永驻，喜乐平安。嘿嘿嘿，听上去也都挺朗朗上口的。拆开一想嘛，没一个靠谱的。还是说第二个吧。第二个啊？第二个呢，我就是我希望可以在下雪天的时候，跟我偶像手牵手转圈圈。哎，我觉得，哎，你站好了。我觉得你别把这事儿啊定义成梦想，就你把这事儿定义成传家宝，这样一代一代能给你传下去。万一你要是实现不了，后边没准还有人能帮你实现，多好！不留遗憾，留个念想，是吧？我没指望它能实现，但这个梦想它就得定高一点儿。那怎么着？我梦想跟胡同口卖煎饼的王大爷拉手转圈圈，我一天能实现8回，那叫梦想吗？行，是不是？你梦想呢？很大啊？我觉得梦想是随着我长大的。你比如说上学的时候，我希望考全班第1。选秀的时候呢，我希望能进去前10名。到后来，丹姐把我合同转了之后呢，我就希望她能回来。不对，不应该说回来，应该是希望她后悔，也不是后悔，就是那现在呢？想什么呢？没有。干嘛？这些都是假名牌，都是以前童楠给我弄的。我们买不起真的，就买了一些假的当道具，但是我也几乎没穿过。所以赵小伟给你借假名牌，你才这么挤兑他是吗？我不想让童楠觉得我走投无路了，谁都能这么觉得，就他不行。
现这些衣服都只是一些漂亮衣服，没牌了。你条件好，你穿什么都好看。买不起呢，就别买，靠假名牌给自己撑腰，其实是把自己的腰给压断了。在乎是件好事儿，在乎说明你还记得，而且记得不丢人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哎，你把药都拿走了，我有个头疼脑热的怎么办呢？哎，不会生病的，你是神仙，你可健康。行，我给你留啊，我给你留一个维生素 C， 给你留一个感冒灵啊。什么破电视剧，一个着调的都没有。你不愿意看电视剧，你就看电影。看电影我上电影院了，这么小屏幕看不惯。那你就看娱乐节目，热闹。哦，看别人在上边耍，我跟家傻乐，有病啊我！不是爸，您这有点吹毛求疵了啊！这么多台，这么多节目，您就不能找到一个您爱看的？快，这干嘛这是？啊，你跟那小子进组是当助理还是当厨子呀？不是啊，他拍戏那么辛苦，我得给他煲汤啊，对吧？我拿个电饭煲这又便宜又营养。行，我闺女想的是真周到啊！我伺候你，你伺候那小子，闹了归期还是我欠他的。爸，我这出差了，你是不是特别想我呀？啊？我能感觉到你特别舍不得我，我也特别舍不得你。行，我现在恨不得赶紧把你打发出去呢啊，省得一天到晚的跟我这碍眼。什么叫打发出去了呀？我这是出差，又不是出嫁。哎，我这出差你都这么舍不得我，那我要哪天真出嫁了，你不得哭死了？我还想知道答案呢。您什么时候嫁得出去呀，姑奶奶？咱们在离别的时候，能不能稍微煽煽情？没人教我，天生不会。VC 预防，感冒要应急，别回头流着鼻涕来，还让我伺候你啊！妈，我天！干嘛？你怎么给我那么多钱呀？行了啊！还来这个呢？太好了！多大了？粘上了。嘿，这我。大姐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您水果还自备呢？飞机总共就1个多小时，啊，这不给自己找事儿吗？我路上吃不完，我可以到剧组吃。水果是到处都有卖的，但是我买的这是最贵最好的水果。那他万一水土不服呢？那万一只能吃得惯北京的东西呢？是不是？我都给他备好了呀。我应该再买点芭蕉、孜然什么的。他喜欢吃串儿。他万一怀念北方的孜然，我得给他备好。我的妈呀，这真是当老妈子的命。不对，亲妈都没你想的周到。我这是头一回陪郝泽宇出远门。我之前身为助理，我不是跟他吵架，我就只能给他加个油。我什么正经事儿我都没干过。我决定了，我这次一定要当一个真正的最好的助理。
瞧你这点出息，不就是当助理吗？是，就是个助理，就这样，我还怕做不好吗？做不好没关系，你不犯错怎么知道什么是对的呢？对吧？妈呀，你还能说出这么有深度的话呢？你犯错的时候啊，郝泽宇那个混蛋会毫不留情的骂你，所以呢，你会很快出事的。也对。嘿，现在可别病了啊！明天就进组了，现在要病了那多衰啊！给我闭嘴！明天就进组了，什么感觉啊？嗯？这回可是你第一次拍电影吧？哎，不对，上次咱们也算是进过一次组了，客串了一次。也不对，知名演员才叫客串。你这个最多算是个跑龙套吧？你废话怎么这么多啊？怎么样？有没有庆幸当初选择留了下来？挺庆幸。废话，我什么时候看走眼过？明天就这套啊，机场 look， 余下的你就自己分配啊。机场啊？不是，干嘛咱还坐飞机啊？我妈这次贼大方，给我们订的机票，我这辈子都没坐过飞机。哎呀，不用，太奢侈了，坐火车就行了。不是你什么意思？你诚信啊？小雨是替我省钱，你就知道占便宜没够。来，小雨啊，你的心意啊，牛妈领了，都记在心里呢。但这个机场洛克呢，我都安排好了，咱们也穿得漂漂亮亮，多拍几张照片。这将来呢，做宣传，指定是能够用得上的。这机票也算是没白买，对不对？坐火车不行吗？机场 look， 机场 look， 你听说过火车站 look 吗？啊，把你放到乌泱泱人堆里，人家以为拍春运的呢。那个小雨啊，明儿呢我就不去送你们了啊。我这人不喜欢说再见，我从来不让人送，我也不送人。你呀，好好的拍戏，我们等着你回来，给你接风洗尘呢。对，有妈说的对，你放心吧。黄沙百战穿金甲，不破楼兰终不还。有骨气，好事。对了，这我一件不穿啊。这不穿怎么办？我是追啊，而且穿上你先。我的包。多好看，不穿。哎，你到底是不是北京人啊？啊，看什么都新鲜，没来过北京啊？我这座城市我是从小看到大，但是通往机场的路我头一回见，我得好好记着，印在我深深的脑海里。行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来这条路的机会多的是，慢慢记啊。头回看你这么自信啊！罗子，以后我坐飞机的时候，你都会陪着我，对吗？废话，我问你谁陪你？等你以后通告多了，那就是公款出差，我又能坐飞机，我又能省钱，这种好事我会给别人吗？郝泽宇，从今天开始呢，咱俩就要朝夕相处了。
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呢，你多多指教啊。放心吧，我肯定会好好指教你的，绝不客气。没想到你还有那么多粉丝啊！你也瞎呀？你看不见那写什么字啊？那是我粉丝。哎，来，郝泽宇，这是你吧？对，是郝泽宇。不是，不是，怎么就你一个人啊？后援会就3个人，来我一个就不错了。 3个会员啊？对，就3个。你也太惨了。那个，你这样行吗？等会儿啊，白娇娇来了之后，你就跟着那一大圈粉丝，但是你要大声的喊出郝泽宇的名字，给我们加油助威。我跟着白娇娇，不是你喊郝泽宇啊，待会儿见啊。这突发状况你就得随机应变，乖乖听话跟我走啊。走啊！白娇娇。 你中有他啊！郝振宇，郝振宇，郝泽宇，郝泽宇，他是郝泽宇，你郝泽宇，郝泽宇，跟我一起喊郝泽宇，郝泽宇，谢谢。郝泽宇，真的是你，郝泽宇，我喜欢你10年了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潇潇啊。哎呦，你怎么长这么大了？我考上北京的大学了，谢谢你，因为你，我才能考到北京这个地方，考到有你的地方。加油，你真的特别的棒，我会一直支持你的。谢谢，我走了。哎，谢谢，好好学习啊。好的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，我们下次见啊。 孩子给你吧，留个纪念啊！我喊的反应不对。娇娇，大娇娇。刚才不是故意的，是真粉丝啊！他怎么会喜欢你啊？净说那废话，因为咱优秀。他为什么专捡别人都不喜欢的喜欢呢？他是不是有一种独享的感受？再多嘴，把你嘴缝起来，信不？ 干嘛去？您好，请出示机票。你好。不好意思，这里是 VIP 休息室，是供头等舱客人休息的。您的休息室请到外面右转。行，好嘞。那什么，我们要升舱啊。好。等会儿。你有病吗？啊？不是这升舱不要钱？白娇娇一线女星坐在里面呢，这好多人想找机会跟她接触都没机会呢，这不正好是机会吗？不是，我这不马上进组了吗？我跟他拍戏，这部戏我跟他有2场对手戏呢，我什么时候不能见他呀？你拉倒吧，你一男3，2人搭理你吗？我跟你说啊，听我的，这是一个千载难逢机会。我知道你在组里，你肯定不好意思去巴结他，但是现在啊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你跟他多聊聊，让他好好跟人学习学习，说点好听的话。他要是能帮你一把，你少奋斗好几年呢。我为什么要巴结他呀？我靠的是业务能力，不是靠的巴结。我们私下说叫巴结，说好听点就叫站在巨人的肩膀上。这动呢，他都会选出一个最厉害的当头，对吧？你这学习也好，巴结也罢，反正你现在过去交流交流。闭嘴吧你！你说什么乱七八糟？刘妈不在，反正你得听我的。跟他一起升吗？我升什么呀？那烧钱吗？我听说头等舱休息室能带一个人进去，对，就看看就行。走，走。我们升一位。你好，哎，这位。对。
不要钱吧？这个不要钱。行了，差不多了，你这拿这么多干嘛呀？咱俩吃啊。来这个，啊，小茶。饿了是吧？你看这个，没事，我说他啊。大家好。你还记得我们吗？记得，郝泽玉助理吗？把发布会变成了生日会，我怎么会忘记呢？郝泽宇生日快乐！那什么，给我泡碗面去，这太甜了，我吃不习惯。泡碗面去，快！这，哎呀，你泡你的面去吧。还有要辣的啊。这杂志不错，封面干净，内容也利落，就应该放在贵宾室，不像那10块钱3本的摊儿货，打开一看，全是垃圾。你说对不对？你甭指桑骂槐。刚才你也听见了，票我们自己买的，仓我们自己生的，为什么要看别人脸色呢？你刚才蹭在我身边抢镜的时候，没见到你这么义正言辞啊。上次在发布会的时候，我已经提醒过你，什么事情应该做，什么事情不应该做。我看你当时的态度，我以为你听进去了，结果话还是白说了。没白说，全都记在心里了。可是我告诉你啊，我要有抢镜的功夫，还不如赶快回家去读读剧本去呢。放心，这剧本啊，早就读完了。那是最好了。我知道，您呢，居高临下，瞧不起这些手段。可是您想啊，他们不也是为了我好吗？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我希望你能对我的助理客气点。你还真的不怕事啊？我进这个组，我就是去好好拍戏去了。你觉得我一光脚的，还怕穿鞋的吗？我还是那句话，只有好好演戏的人才能笑到最后。我也希望你的演技和你的敬业程度，和你的勇气一样多。你来一个吧。姐，我给你弄点水果吧。哎，这头等舱也没什么区别嘛啊？我等会儿到后面好好看看，对比一下，凭什么就这么贵呢？不过白乔乔坐在旁边，我就觉得这个钱还是值的。不是，要不你也升个头等舱吧，行不行？我出钱。你出什么钱呀？你还欠我好多钱呢，你哪有钱？怎么着？你不会也第一次坐飞机啊？啊？我跟你说啊，等会儿呢，可能就是飞机刚起飞的时候呢，你会有点感觉，就像那个坐电梯似的那种感觉。等它上天之后，不对，等它平飞之后呢，就平稳了，就没事了啊啊！不是，主要是我不知道飞不飞上天的事儿。我现在你知道我……你好，有什么需要吗？我想好好休息一下，麻烦让他们安静一点，谢谢。对不起，小姐，飞机马上就要起飞了，请您这边走。哎，待会儿吧。我就在你后面，咱俩跟邻着人多好玩啊！再待会儿吧。不是，加油！安全带系好。飞机马上要起飞了，请系好安全带。哎，小姐，
不好意思，飞机马上要起飞了，您坐好，系好安全带。我那个朋友他头一次坐飞机，我怕他害怕，我想去看他一眼。等飞机平稳飞行之后，你才可以动的。您请坐。哦，系好安全带。好，安全带这边。哦。谢谢啊。你真的是头一回坐飞机？听说你10年前选秀出来的，10年没坐过飞机吗？关你什么事儿？你不是头一回坐飞机，你是恐飞吧？真不明白了，知道自己恐飞，刚刚在休息室还吃这么多东西，我真行啊你！你要想看热闹，你就安安静静的看啊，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。看你热闹，你想多了吧你？吃一片，对恐飞最好的办法就是好好睡一觉。怎么还随人在这儿？对任何事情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睡一觉。吃不吃啊？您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？麻烦给他拿一杯水，谢谢。好的，女士。坐不了飞机呢，以后就别安排什么机场接拍，老老实实坐火车去，别给别人添麻烦。先生，您的水。药，能不能再给我2片？那是安眠药，你以为是糖豆啊？知道，不是，我也特别想像你一样，就这样眼睛一闭一睁，所有难熬的事儿都熬过去了。吃药也行，要不你再搞个别的睡觉的秘方什么的。你是不是以为我是江湖郎中啊？难熬的事情之所以难熬，就是因为它没有那么容易过去。恐飞算什么呀？你以后要经历的事情还多着呢。你希望你的心脏够强大，可以扛过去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